其实我最想问的是，我帮我家小儿子要念多少小房子，这些我明天还打电话，师傅您加持我，让我明天打通您的图腾电话。他几年属什么的？身体经常生病，是一些小毛病，对不对啦？对，经常就是跟我小时候一模一样，经常咳嗽，动不动就咳嗽。我小时候也是动不动就咳嗽，没有发烧就咳嗽。他是2018年属狗的。啊，几年？2018年属狗的。哦，他的喉咙是有点问题嘞。对，动不动就咳嗽。我说我要多给他念一点小房子，我说我不能再搞这些了，我要每天坚持3张4张这样子坚持下来。你给他念79张小房子。好的，师傅，好的。那我前面念的就不要算进去哈，我有送过2次。你从现在开始吧，好吧，前面送那么1、2次也没有多少了。好的。这个孩子七佛灭罪真言给他念27遍。好的，师傅。他身上有一些业障。好的，师傅。这个孩子的图腾，你这个孩子是不是瘦的？很瘦，他挑食呀，瘦的。师傅，我犯错了，对，很瘦的。我犯错了，我没有。图腾是个黑色的。好了，今天破裂帮你看了一遍。师傅，这个太感恩您了，我一直有在打图腾电话。他的嗓子呀是有一点问题了，帮他去念小房子吧，七佛灭罪真言，还有师傅今天跟你讲的往生咒要帮他念。好的，还有消灾吉祥神咒。好的。超度身上的小灵性，好吗？可以。好的，感恩师傅，太感恩您了。就是师傅再问一个问题，如果就是我把他那个您说的这个79张小房子念诵完以后，我还可以继续就是随缘送的这种，可以吗？因为我许愿了每个月送7张，就送到他10周岁。可以呀，妈妈每个月给孩子念几张小房子很正常。好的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。好的，我的问题问完了，师傅您还要问我问题吗？我很希望您问我问题。你让师傅问你问题啊？你是做了心理准备了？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我如果回答不上来，就是我没有修好，我知道我做好准备了。好，你告诉师傅，修行人的标准第2条是什么？师傅，对不起，这个我都没有看。我还以为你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没有，我就念了那个三世子，还有那些3读、5读心、戒定慧，就结了最基础的。对不起，师傅，还有13页这些。最基础的。对，最基础。那你接了最基础的，那是不是就考你最基础的？3宝指的是哪3宝？佛法僧，对吗，师傅？对了。5毒是什么？贪嗔痴慢疑。8苦是哪8苦？贪嗔痴慢疑，生苦、老苦、病苦、死苦、爱别离苦、怨憎会苦、求不得苦、五阴炽盛苦。这是人生8苦，对不对啦？对，师傅，就是五阴炽盛苦，我就是有点不理解。前面的话我有一丢丢的能理解，但是五阴炽盛苦是什么苦呢，师傅？前面的理解一点点啦。就生苦，就生出来，人生出来就是带业，就是人生出来就是有罪的，就苦嘛。然后老苦嘛，就是慢慢老去的苦嘛。病苦就生病痛的苦嘛，死了嘛就是走了以后的苦嘛。爱别离就是2个相爱的人之间不能在一起啊。爱别离，求不得，就是很多东西你求啊，你贪呀，求不到嘛。怨憎会就是恨人家呀。
师傅是这样的解释吗？对，是理解了一点。对，就一点点。那五阴炽盛苦，我就不理解它是什么苦。其实五阴炽盛，五阴指的是什么？五阴在佛教又称为五蕴。五蕴呐，就是我们经常讲的色受想行识是吗？对，五蕴指的就是色受想行识。那么什么叫炽盛苦？炽盛苦其实就是这种五蕴呢合在一起以后，这种让心就是比较苦。贪嗔痴就像这个烈火一样，让人的心被焚烧，很痛苦。那这个就是说五阴炽盛苦。好的，理解了。色身对一些物质的贪着，贪不到，贪不到是不是苦了？色身贪不到，苦了吧？苦了，我已经感受到苦了。苦了。我就因为他那1块钱，我就少念了好几张小房子，这几天一天少念2张，1张的，起码少念4、5张。哎呀。对，感恩师傅，我理解了。不能贪了，你看看。好的，师傅，您还有问题吗？没有了。好的，感恩师傅，打扰您了，感恩南无，不一定要感恩师傅的，感恩南无释迦牟尼佛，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南无大悲普光功德山佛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十方三世诸佛菩萨及龙天护法菩萨。很想去参加师傅的法会，请师傅请菩萨加持，有机会去参加师傅的法会。感恩心灵法门，我特别感恩心灵法门，他们不理解，但是我自己能理解。感恩师傅。好，再见，师傅再见。要乖一点，你一定要好好吃饭，好好休息。好的，我一定。好，再见再见。